哎呀，有人说这个如今的娱乐圈呢，俨然是小鲜肉们的天下，凭借超高颜值俘获少女芳心。然而呢，就在这个鲜肉遍布的时代，有这样几位70后男星，凭借他们的高情商、高智商、满满的才华，在强敌环伺中杀出一条生路。他们呢，用这个实际行动证明了腊肉也可以比鲜肉更可口。一位是靠多才多艺和高情商火风国民偶像，不知道还有什么才艺。都这还要怎样？已经够了。唱歌、跳舞、演戏、做饭、配音、理发。出生于1974年的黄渤，刚过不惑之年。虽说在同龄的男星中，他没有林志颖的冻龄帅颜，少了点何炅的温情魅力，更不具备钟汉良的男神气质。可是咱影帝黄渤却坚持天生不足后天补足的策略，用自己的人生经历书写了完美逆袭。沙场走了。或许是跟本身的形象气质相贴近，最初黄渤在荧幕中总是出演着草根角色，当过售票员，打过工，搬过砖，塑造了一个个平凡而却不简单的角色。从今天开始，我同你恩怨义绝。我叫田文军，这是我儿子田鹏。然而黄渤用他的演技和实力证明了小人物也可以有大成就，戏中他成功迎娶白富美。可以嫁给你吗？我考虑一下。戏外更是票房奖项双丰收，早在2009年还凭借电影《斗牛》轻松斩获金马影帝。记得刚考上北京电影学院的时候，有的同学就说，黄渤也考上电影学院了，现在的招收标准太松了吧。后来还有一位长辈跟我说，知道我要演戏了，然后跟我说，女怕嫁错郎，男怕选错行啊。看样我选对了。迄今为止，40岁的黄渤的个人票房成绩已经突破50亿，顺利加冕50亿地，速度比火箭还快。所有数字带给我们兴奋感、愉悦感，这都没有什么坏处，但是我觉得还需要清醒。难能可贵的是，顶着50亿地、金马影帝等耀眼的光环，但是黄渤不贪功、不骄傲，甚至懂得在最风光的时候思考接下来的人生。当在大荧幕上妥妥地站稳脚跟后，黄渤也将眼光瞄准了火热的综艺节目，于是今年点出了自己的综艺首秀。不要走，不要走，在我们这儿吃饭吧。也不是真的，真的，可以。你什么饭？我下饭也可以的。区别于以往在大荧幕上的形象，我们看到了一个更加真实、多才多艺且重情重义的黄渤。出生于海滨城市青岛，黄渤自小就练就了超高水性。比如说爸妈7点多8点上班了，9点我就下海了，然后他晚上5点下班，我4点才出来，真的这几乎都在水里边，一个暑假啊什么的这种的。于是在节目中，黄渤只要一来到有水的地方，就是如鱼得水呀。有鲜肉张艺兴、舞王罗志祥，但黄渤靠着自己独特的个人魅力成功吸引了观众的目光，凭借良好的观众缘获封国民坏叔叔，证明大家爱你嘛，就是都说男人不坏，那怎么说来着？对。另一位40大火的国民大叔，正是连黄渤都甘拜下风，凭借超高智商获封神算子的黄磊。其实我跟黄磊啊，肯定爱是黄磊。聪明之分俩，智慧来说是我肯定是比较有智慧的，贼肯定是他比较贼的。出生于1971年的黄磊从小就是优等生，中学时代数理化特别优异，几乎门门满分。然而出生演艺世家的他，最后还是在父亲的要求下学习了表演。我父亲是中央戏剧学院五六班的，然后他就在现在叫国家话剧院，以前叫中央实验话剧院，他就从在这个单位工演了一辈子舞台剧。1990年，黄磊考上了北京电影学院，并在研究生毕业后直接留校任教。在教书育人上，黄磊相当出色，遥想内地四小花旦之一的徐静蕾也是黄磊的弟子之一呢。特别严厉，真的挺怕的。1997年，黄磊陆续发布了自己的音乐专辑，温情的嗓音和文艺的外表使得黄磊一跃成为少女心中的白马王子。我是海宁静的深海，不是谁都明白。1999年，黄磊迎来自己事业上的高峰期，在《人间四月天》中饰演了才华横溢的诗人徐志摩，为两岸三地观众所熟知，而他文艺俊朗的形象更是深入人心，多年来牢牢占据着文艺男神的宝座。我生就是为了来遇你的。
分我也不回，鬼使神差一念之间的跑到伦敦来。多年以来，黄磊的演艺事业一直顺风顺水，除了电视剧，演话剧，当导演，做监制，做评委，忙得不亦乐乎。其实这不需要特别懂，因为导演其实挺容易的。我们学校，最容易考的就是导演系。真假的？真的。如今年过四十的他，家庭美满，事业红火，可以说是妥妥的人生赢家了。然而闲不住的黄老师却一直在不断的挑战自我，超越自我。不是那个年纪能完成得了，年纪也不是很年轻了。我其实就是瘦了，我平常就。如今已过不惑之年的他，早已不在乎名利和输赢，经历过大风大浪后，仍然对生活怀抱热情。其实人到了人到中年，我们其实有很多禁忌也就没有，大家其实挺放松的。这个李宗盛大哥的那首《山丘》里面唱了一句叫嬉皮笑脸面对人生的难，嬉皮笑脸面对人生的难。而下面这位呢，有着帅气的外表，幽默的谈吐和满满的才华，明明具备了所有男神要领，却对偶像和男神称号避之不及。对，因为我从来也不是什么偶像派，这么多年都勤勤恳恳本本分分做音乐，突然间加入那行列让我感到无所适从啊。这位与黄渤同龄的歌手李健是毕业于清华大学电子工程系的学霸，出道16年，李健专辑发了十几张，却一直是一名低调的创作歌手，直到2010年他的歌手生涯出现了重大转折。我记得有一天早上他给我发一短信说要上春晚，想唱你的传奇，没有建议，没有意见吧？我说你就没意见，我说你随便唱吧。只是因为在人群中多看了你一眼。这对李健的音乐才华十分推崇的王菲，选择了《老友》这首传奇作为自己在央视春晚的复出之作。当传奇在央视春晚的舞台唱响，唱进千家万户后，这首歌的原唱者李健也跟着一炮而红了。所以你没想到这个歌居然在这个春晚之后会火成那样？对，因为他们媒体不知道这个作者是谁，怎么会选他的作品，然后很多人又开始喜欢，就开始深挖我的个人资料啊。有了天后的加持，李健的音乐才华得到了大家的广泛认同和欣赏，李健也开始频频登上春晚舞台献唱。2013年和孙俪合唱的《风吹麦浪》再度让励志情歌火遍大江南北。蓝天空下涌动着金色的麦浪，就在那里曾是你和我爱过的地方。节目邀约纷至沓来，一向低调的才子也开始在综艺节目中频频露脸。一世这世界不够证明融化冰雪的神奇。舞台上的他高冷慢热，私底下却也不乏亲切的一面，谈吐幽默，京剧评书，俨然成为少女心中的新一代男神。生活没有太多改变啊，因为我是以不变应万变的人。容颜易逝，功名利禄如过眼云烟，历经岁月洗礼，大起大落后，年过四十的国民大叔们展现出的成熟魅力更像陈年佳韵，韵味悠长。新闻在线综合报道。看来我们的国民大叔们呢是魅力不减啊，我们大家还是很爱你们的。